你这样子怎么生活，怎么务农呢？你爱过这些？第二就是你去台北，台北问看看吧。他真的就是从田中火车站，然后呢坐自强号的就直接到台北问一个神明，问神明，神明只是告诉他一句话：你家的祖先就是你的刚往生的爸爸，他要献祖产，盖先天佛塔。不是盖金色，不是盖庙，不是盖软塔，先天佛塔，因为他急需什么功德。凑了老半天的车，只有这个答案。他要献他的祖产，是他的名下的祖产，不是你们自己这些儿女。所以你看看他回来了以后，就叫我去喝茶。所以他叫后学习规划，然后刚好在光会，或许有时候我们在中部呢，就借用光会那边去点到办到，也很方便的。请坛下去了，他们那些坛主